下一位，萨老师好，杨船长好。最近有一个特别流行的网络词语叫“躺平”，不知道您听过这个词吗？躺平这个词我倒听说过，躺平是船上特别晃的时候，您和船员就，哎呀，站着太难受了，躺躺着了。平是不是有点佛系的意思，或者说什么事情有好太晚是吧多解读啊？大概就是说，觉得不想奋斗了，不想努力了，我就地躺倒吧，应该是一个比较形象的一个解释吧。就是过去说在哪儿摔倒，从哪儿爬起来，在哪儿摔就躺在哪现在儿是吧？在哪儿摔倒，在哪儿歇会儿，大概是这个意思。如果是这个语境的话，您如何评价这个词？我个人，我也是从年轻人过来的。年轻的时候总想着，哎，哪一天退休了就好多好啊！特别喜欢羡慕退休的人。现在去问问那些退休的人，他肯定很羡慕年轻人。我个人的感受，不要在该奋斗的年龄或者该吃苦的年龄，去选择享受。年轻的时候去吃点苦，绝对是一种财富。从佛系到躺平，近年来这些网络词语或多或少在反映着当代年轻人面对社会压力的一种心理状态吧。可能很多人也在日复一日的做一些重复的工作，这些都会打磨掉他们起初的那些热情。那这样的情况下，您的船员有没有出现类似躺平的心态？我的船员到目前为止，我对他们每一个人的表现都可以是竖大拇哥的，他们真的是让我感动。有的时候他们超出了我的预期。我经常跟我们的船员说，不要老抱怨你的岗位啊，这也不好，那个你换个地方，你就一定能做得好吗？总是抱怨的人，换个地方，我不相信他也能做好。海上是辛苦吗？是辛苦，但是你吃过苦之后，你会经历不一样的人生。我们讲经过5米浪，不怕8级风。你都经过那么大的风浪，其他还算什么事情呢？我们讲晕船，大部分船员刚上船都会晕的，但是我告诉他们，晕船的时候不要让自己倒下。一旦你第一次倒下了以后，你可能每次遇到风浪你都站不起来，都要靠意志顶过去。以后在风浪就不会再是事儿。还有这战胜不了他，他就战胜你。谢谢杨船长，谢谢萨老师，谢谢你。